怪兽应该怎么正确选择？不是看主播推荐什么，而是看用什么。比如昊天都在用的野蛮部落 T50，他直播露脸能看见一直在用，并且技术依旧保持高水准，就说明这款耳机是真没毛。因为它用上了雷达振膜技术，打破传统游戏耳机的调音效果。50毫米雷达振膜让声域更广、更通透，就像雷达一样能精准定位目标。还采用了航天级同源材质，做到更轻、更耐用，不易损耗。搭配电竞定制芯片 CM6572，把声音表现再次优化，且推出2种特调 EQ 模式，通过线控一键切换。亮灯模式1为狼队选手特调，非常适合无畏契约这类小地图的游戏。带入到游戏中，听感通透，360度的各种声音都能清晰分辨方位。在嘈杂的技能音效中，也能快速锁定露出脚步的敌人。针对无畏契约特调的效果，让细节声音更丰富，枪声不会过爆，脚步却更加明显。再次按下灭灯模式2，适合大地图需要立体空间感的三角洲。随着地图变大，高低层较多的情况，非常难分辨敌人脚步的具体方位。而它特调的模式2加上雷达振膜技术，在州里面就像行走的物理外挂，敌人的脚步从远到近，从高到低都能清晰分辨，像进步蹭的细微脚步也能被放大数倍，再也不用担心被嗅脚老鼠偷了。而且耳机在外观上是电竞风的简约感，有黑白2款配色，包裹感强且柔软亲肤的耳罩与头梁，让长时间佩戴都不会累。从外观上也能感觉出堆料扎实，质感非常好。有线耳机不仅是延迟更低，没有电池负担，也能让堆料更满，却还能保持轻量化。可插拔360度 AI 降噪麦克风，游戏内爆点也很清晰。这段话就是由耳机麦录制的，你们觉得效果怎么样呢？总的来说，这次野蛮部落 T50 打破了传统，迎合用户需求做到极致。最后这一支拆封款给你们拿去打游戏，爽！